这台日立的洗脱烘，洗脱烘就是它里面还会有烘干功能。哎，对，我在做录影。对，拍谁啊？拍谁？然后这台是 SFBW11F， 这第一次拆，要找卡喽啊，不知道该怎么拆了。来，开始慢慢找吧。这一台要先拆它的前面杆，然后这边有卡榫，把它拔起来以后，再来把这个螺丝给松掉。OK， 这样面杆就应该可以打开了。这一台是前掀式的面杆，这个面板前面都是电线连住，拆不了，所以只能往前面掀。那现在就是看吧，可能后面这个也要拆掉，我来研究一下。这一台后面太复杂，不敢给客人乱拆，可能要自己买一台来试吧，不好拆。我怕把客人给拆坏，今天放弃了。我来收一台，这台叫什么？这一台型号 SFBW11F， 日本制造。OK， 这台日立的，先不搞它，太危险了。做人该放弃还是要放弃，不能给客人用坏掉。